那不错啊，我们防守输问题。我一个有睡有醒。只有手想太多，想太多。直接定3米给你看。那我在3米。你在3米给他打，打到断上。直接躺在地板上。就本在躺地板上，然后手到再回来会手到。调高一格，所以我们在后面。调高一格，然后我们哇。哎！跳发，敢不敢啊？跳发啦！很急就跳发了。敢啊！就不敢。你看，你看，你就不跳发，跳发就得分了。国良打大炮，打傻瓜。稍微打傻。我们现在不觉得你们对手。国良打老二，国良。好像说猜的，刚刚照过是这样。没有，我刚刚问赵王说，你手机有大炮可以打？他说因为天气太热。哎！他刚刚在这里也不好发，因为他刚有机会。他刚刚在那边发。哦，那理论是哪一个？对，我觉得比较好。没有他后来他因为是这边的关系，他比4类是他们的都是见过的，因为我们是地板，然后他的。差不多，因为你是因为那个要跟我们。不过不是听说去年Kevin。超级第一个超级超打，我觉得后面要打人多。稍微打几个。